管得太卷了。去泰国开奶和店，在泰国开一家蜜雪冰城需要多少钱？先说一下泰国加盟蜜雪的基础费用吧。加盟费每年是5万铢，管理费是2.5万铢，培训费的话是每年1万铢，保险10万铢，设备45万铢，原材料的话是25万铢。曼谷每年的检查费用是2500铢，其他费用是5000铢，换算下来人民币差不多要16万左右，再加上装修费用、租金以及其他费用，加起来差不多初始资金要40万人民币左右。那建议去泰国加盟蜜雪吗？我这里只分析品牌，有3个信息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第一是根据泰国的外商经营法，你需要注册一家泰国的有限公司，而且泰国人持股比例要在51%以上。而且这就意味着你自己无法掌控一家店，而且要找信得过的泰国人跟你一起合作，这风险就大了很多，也卡掉了一大部分人。第二个，尽管某蜜雪在海外多地都建立了自己的物流仓，但是我从蜜雪澳洲、泰国、马来西亚等加盟商那边都了解到，比较大一部分的原材料仍然需要从国内的总部去订货，等待物流的配送，会因为时间太久导致缺货。与此同时，加盟商并没有自主的解决缺货的权限，公司出于品控的需要，不允许加盟商自主采购原材料，大量的加盟商只能够等待。第三个，像在越南，部分的加盟商表示，合同中承诺过的区域保护政策已经名存实亡，从距离500多米变成了200米。同品牌与其他品牌都相互竞争，存量客流，盈利空间被不断的分食。当然，以上都是我们获取市场信息来综合判断的，具体加盟区域还是需要具体去分析。海外茶饮创业9年多，我们积累了丰富的海外开店经验。关于国外开奶茶店的问题，欢迎交流。